这么甜蜜啊，抓这么多娃娃。我抓几只娃娃跟你有关系吗？赶紧滚。喜欢抓娃娃是吧？我让你抓。干嘛呀你？不是你疯了？别在这给我没事找事啊！跟我分手就是因为这个狐狸精，是不是？你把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！敢做不敢当是吧？那今天他们分手跟我和好啊？你非要我把你做的那些破事全说出来是吗？我干什么了？啊，两位先冷静一下吧，要不咱换个地方好好聊一下。可以说说发生什么了吗？你让他自己说吧，我没能厚着脸皮把这事说出来。不是我怎么了？你跟我在一起之前你没处过对象啊？李慧竹，我俩在一起两年多，我碰过你一次门。你跟我说那种事应该放在结婚后，我说行，当时我还觉得你挺好的，不是那种随随便便的女孩。直到我后来看见你后背那个二维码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怎么知道的？有一次你喝多了吐了一身我给你换的衣服。不是你可真厉害，能把前男友二维码纹在自己后背上，还有什么事是你干不出来的？哎对了，你自己照镜子的时候二维码能扫？不是你能不能别跟我斤斤计较了？那不是我年纪小时候不懂事吗？再说了，咱俩到时候都要结婚，你凭什么说分手就分手啊？凭什么？那你告诉我，你凭什么要求我有车有房，还是全款见你面？怎么了？有问题吗？我跟你在一起这么长时间，我管自己要点保障不行吗？我告诉你，我不欠你的。你可以跟你前任住在十几平的出租屋里，甚至可以把他的二维码纹在你后背上，你凭什么对我这么苛刻？我说过了，谁还没有个年轻不懂事的时候？那我建议你去医院看看脑子吧，你跟你的二维码挺般配的，你赶紧去找他吧。小狐狸精，这没你说话的份儿。我告诉你，他是我未婚妻，我们两个之间没有秘密，互相坦诚，他比你强多了。我告诉你杨洋，我今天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像我这么好的女孩你以后再也找不到了，你可别后悔。我没什么好后悔，你带着和你前任的满满回忆和感情去要求我花光所有积蓄去爱你，这是你嘴里说的好女孩是吗？不是，我现在就去把这个纹身洗掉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不行吗？当你满嘴谎言处心积虑想从我这获取利益的时候，你想过今天吗？我不是没给过你机会，当初你要是直接跟我坦白的话，我肯定会原谅你。但是爱情里最怕的是欺骗和你，我们回不去了，好聚好散吧。